您能胜过杜鹃或甚至麻雀的歌声吗？您能胜过秃鹫的飞行吗 ？Ink， 您看见鱼有动词的灵活吗？每一个生命都很优秀，典范在其具体领域。您在哪一方面是专家？您有什么是精通的吗？我们大多数人在抱怨投诉，有人鼻子痛，有人头疼，有人心痛，某人的肚子充满了气。如果您在世上是一个失败者，您就不认识上帝。上帝与世界是一体的，这不仅仅是这个世界，这是上帝的世界。